这两个线是220伏交流电输入端，这个是 NTC 热敏电阻，它是起到一个防浪拥的作用。这4个二极管组成一个整流桥，把220伏交流电变成直流电。这个是300伏滤波电容，它是把这个直流电滤波以后稳定输出一个300伏的直流电。这个是开关管，它是把300伏直流电变成一个高频高压的交流电。然后这个是开关变压器，它是把这个高频高压交流电变成高频低压交流电。再经过这个快恢复整流二极管，把这个高频低压交流电变成直流电。这个是2次整流快恢复二极管。这个是输出电压滤波电容，把这个整流以后直流电当中的杂波滤除掉，让它变得更加纯净，然后再经过这2根输出电源线给我们这个电瓶充电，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原理。大家好， PPI 二管接头这里开焊了，往外漏水，很多的朋友呢就选择直接换管件换管，所以这样呢非常的麻烦。如果你不懂的话，还需要请师傅，这样呢你会花费很大的费用。那么今天呢我教你一个方法，我们不用换管件不用换管就可以轻松的修复。这个方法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操作，非常的简单。我们往下看，找一个烟盒，看了吗？找一个烟盒，然后挤点胶在这个上面，再挤点这个胶，白的挤一半，灰的挤一半，一样挤一半，然后呢把它搅匀了。大家看了吗？搅匀了以后，我们直接把这个接头漏水的这个地方呢给清理干净，一定呢不能让它有水分，不然的话它粘不结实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需要在这个上面给它抹上这个，捋着这个管缝来抹上就行了。我们随便的抹，只要抹严了，它就不漏水了。大家看了吗？不管你怎么抹，只要能抹严，它干了以后比铁都结实，比铁都坚硬。看了吗？这个方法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今天呢我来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买楼房的人呢最怕买2层，或者是租户也怕租2层，因为呢有从楼上来的一趟主管道，这个下水管经过2层，经过1层，穿入地下的污水井，所以呢1层是没有检查口的。如果一旦这个弯头堵了，所有的水呢满了以后，就会从2楼反上来，反到2楼的家里。所以呢这是所有2楼的租户或者是业主最头疼的一个事情。1层不一样，1层呢是一个单独的下水口，它直接有一个下水口进污水井，所以直接进来了。一般呢它不会堵，所以呢2楼一直到楼上的所有的污水就是通过一条主管道进入到污水井。所以住2楼的最倒霉，一旦这里堵了，2楼就倒霉了，所有污水反上来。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大家不要着急，有的呢从这里加一个单向阀，一点用都不管，这里堵了以后照样这个污水呢会反到2楼。那么一般2楼的下水管是在1楼的顶棚，卫生间的顶棚内，所以呢你从这里加一个单向阀，加一个单向阀以后呢，这个所有的水
这个管道满了水，这个水呢只能往外流，但是呢它返不到2楼，所以呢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那么住3楼的也是一样，如果2楼加了，你3楼不加，这个污水呢照样返到家里。所以2楼和3楼的住户都加一个单向阀在这里，这是最合适的。好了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孩子的作业不小心被胶带粘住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千万不要用手接，用手撕。你看，当我们这样撕的时候，你看，看见了吗？这个作业就废掉了，就不能用了。包括我们的书本，如果我们这样接、这样撕的话，你看，整个这一页就废掉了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教你一个方法，这个胶带呢和这个纸呢自动脱落，然后呢这个纸没有任何的破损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好用，很多的人呢都不知道。今天呢我来分享给你。朋友们，你看这个胶带呢已经粘在了纸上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看我们用2个手往外慢慢的拉伸这个胶带，看到没？使劲拉，再用力，朋友们怎么样？你看这个纸是不是一点都不损伤，一点都不坏？我再来演示一遍，你看，看了吧？已经粘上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往2边转，怎么样？看看胶带和纸自动脱落，你看这个纸呢没有任何的损伤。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很多人都说在水表上放一块磁铁，这个水表呢它就不转了。我们看到吗？这个指针呢，只要我们磁铁吸上，它就不转了，或者转不动，转得慢。然后呢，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今天我来跟大家做个实验，看到底它转还是不转。所以呢，我们看，我把磁铁放在这里，我们来实验一下。大家看了吗？一点作用都不起，不起任何的作用。我们看，其实你看这个上面它镀了一层锌，它像铁的一样，它是塑料的，所以呢，面对这个磁铁根本起不了半点作用。这些所有的齿轮、指针全是塑料的，它不会吸住。然后还有的朋友说，放在这个侧边，放在这里吸住里边的齿轮。我们放在这里试一下，大家看起作用吗？我们看放在哪里，一点作用都不起。所以呢，磁铁放在水表上不起任何的作用。你不要存侥幸的心理，也不要有贪心。有这样心思的人赶紧打消，它是错误的。所以像这样的水表，我们怎么才能够看出我们家里面的水表走多少吨呢？首先我们看这个齿轮呢，它在飞速的旋转，它转一圈呢，这个指针才走一下。所以这个指针走一圈的时候，然后这个指针呢才走一个字儿。如果这个指针走一圈的时候，这个指针才走一个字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了吗？这里它走一个是1吨，所以我们会看这个水表了，我们就不至于被蒙骗了。好了，把这个分享给你呢，希望可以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家里的水龙头有2个地方需要经常动一动，如果不动的话，这个水龙头呢我们就不好用了，它呢还会对我们的身体健康带来影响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。首先我们来看，就是它的脖颈这里，
我们看它转圈的这个地方呢，如果里边有了污垢、有了水垢，然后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它就不好旋转了。所以呢，这里边的脏东西呢，顺着水也会慢慢的流出来，所以这对我们身体健康有很大的影响。所以我们把它拿掉。我们看到吗？一般这里都有一个塑料的卡扣，所以呢，我们按下去就可以拔出来。还有的呢，这边上是一个螺丝，都不一样，但是都可以拆掉。然后我们看，这样只要卡扣进去就可以拔出来。拔出来以后，很多的呢就是这个地方存了很多的污垢、水锈和垃圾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定期的把它呢拆开，清洗一下、清理一下。我们这个水龙头呢，它还特别的灵活，无论往哪个方向转都可以转。如果不清洗呢，时间长了以后，我们想转的时候就很困难了。所以我们清洗完再插进来，大家看，插到这个卡扣里边，水龙头呢正常的使用，看到吗？它的转动方向非常的灵活了。所以呢，还有一个地方是这里，看到吗？这个出水口，这个过滤网呢，时间长了以后肯定会堵，因为这个水龙头呢，有的是铁的，有的水管是铁的，就有一些水垢存到这里，还有一些水锈，还有一些管子上的锈，所以呢，时间长了以后，它出水就慢了。然后呢，水垢污垢经常存到这里呢，我们接水的时候也不卫生，给我们的健康带来负面的影响，所以我们要定期的清洗。那么我们怎么拆掉这个过滤网呢？很多的人呢说拧不动，没有可拧的地方。那么我们找一个毛巾，把它用水沾湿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拧下来。所以这样呢就好拧了，看到吧？这样就拧掉了。拧掉了以后呢，我们看它是双层的过滤网，然后把它拿出来，看到吗？拿出来以后用水清洗一下，看到吗？把它清洗干净，把这里边的垃圾全清干净以后，然后再放进来。这样再拧上，这样都好了。所以我们要定期的动一下这两个地方，我们的水龙头呢更好用，它的使用寿命呢也会延长。好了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大家好，我们来看，我们安装这个下水管的时候，被中间这个铁管给挡住了，上面的管和下边的管没有办法连接。如果我们要绕过这个铁管的话，我们需要做4个45度，所以这样绕过来。如果我们这样做的话，它就凸出来这么多，它就不好看了，不美观了。所以我们想从这个墙壁和管中间过的话，它只有8公分，所以我们这个管呢，它是110的，根本都下不去，还差3公分呢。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呢？大家不要着急，我来想一个方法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管和墙壁中间下去，就不用绕道了。大家跟我来看，我预备了2个变径管固，110变75的，我们来看。把这里装一个管固，把管拿过来，然后把这个管拿下来，把这个75的短管装上，看装上了吧？再装这个变径，怎么样？过来了吧？管固上面再装一个检查口，我把镜头拉远一点，我们看一下。加一个短管，看了吧？把检查口装上，冲外头。我们来看怎么样？如果这里要是堵了的话，把这个检修口打开，疏通了就行了。这个方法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好了，如果你还有更好的方法，请在评论区留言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
工资4000的电工，这样把铜线和铝线接进开关，还保证说绝对不会虚接，不会氧化。你看他先把2根铝线给拨开4公分，然后呢都给回折一下，把它夹紧收在一起，然后放在一边，再把2根铜线呢拨开7、8公分。他这是要怎么接呢？我们往下看，他把2根铝线放在中间，把2根铜线放在两边，然后铜线围绕2根铝线，这样一圈挨一圈的交叉缠绕，把它给缠紧了。他这又是在怎么做呢？他这么粗也压不进开关呢。所以你接着往下看，他把铜线缠完以后，把这个头给收紧，最后铝线还有半公分没有缠绕，然后他用胶布把这个线给包上，然后呢露出这2根铝线，就把它直接压进开关。你说他这样接对吗？会氧化吗？